谁能想到，直播间风趣幽默带火无数的辛巴，背后竟隐藏着不为人知的健康挑战。在一次直播中频繁咳嗽，眼泪都快流下来了。辛巴透露自己早在21岁时就患上了肺结核，24岁又得了支气管炎和肺气肿。有网友认为是为了带货演戏卖惨，也有网友表示可能是身体真的出现了问题，希望辛巴休息调理，不要太拼。但辛巴坦言宁愿少活几年，也想让互联网的网友们都记得他。辛巴在直播间也是吸上氧了，真的是太辛苦了，所以还是奉劝大家把身体放在第一位吧，否则赚再多钱都是徒劳。